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。好了，来玩这款奇迹 MU， 那它是正宗续作，有快速游戏注册登录 Google、Facebook， 绑定账号应该不用吧？游戏的话，我来看一下、哦，它是1月13号双平台正式上线，好了，已经开服两个礼拜了。那再来就是过年的活动啊，如果你没有跟上开服那一波的话，再来会有过年的活动。哦，当然是1月27号开始会有一些过年的活动。哦，这边有1月13号。为什么我没有第一时间来玩？很简单，因为他在测试的时候，我有尝试下载来玩啦。那因为我都是用模拟器玩嘛，模拟器基本上大部分都会闪退，然后可能创个人物就挂了，所以我不知道现在好了没啊？好，伺服器有六个。我印象中，我那时候创角色的时候，角色还蛮精致的啦。好，来吧。奇迹嘛，奇迹这个游戏很多啊，超多奇迹 MU 的一个手游，上面很多。好，魔法师。基本上的职业啦，魔法师、战士跟法师吧，弓箭手啊。好，来看一下，这个是女性的角色，其实她还蛮精致的。那时候我就看到这边，然后就登录，然后就挂了。剑士，剑士是不是只有男的啊？好像剑士只有男的、欸，哦，法师有男女，没错，印象中也都是这样。然后弓箭手应该只有女的吧？好，我们来玩弓箭手好了。这边可以制定细节，它有捏脸系统。好，那时候就是，好几个月以前吧，他在封测的时候我有尝试下载一下，然后玩到这边，然后就捏脸一下，然后捏完脸登录就挂，就闪退。好，这边有一些造型有没有？你可以自己这样，这边稍微这样细调一下，选一个你喜欢的。然后这边可以调颜色吧，然后脸型也可以稍微再改一下，然后体型也可以改一下，看你是要瘦高的还是萝莉一点的，都差不多吧，都瘦瘦的。然后调整细节有没有？还可以去修改这些颧骨啊、什么额骨啊、脸颊、下巴什么的。好，我们就来吧，应该不会闪退吧？啊，没事没事。哦，找了这两位代言人哦，没有注意，因为就不能玩啊，不能玩就不想理他了。那刚好今天又看到这个游戏过年广告，因为1月26出蛮多活动的，因为过年的嘛，过年总是要出一些新年活动，农历年啊，农历年活动。好，可以玩，可以玩。我用的是雷电64位元。我那时候为了想要玩这款，我使用好多款测试哦，都不行。那我还下载陆服的版本也不行，这款好像也有陆服的版本啊，应该有吧。好，动画。那目前游戏下载次数已经10万+了，然后评分是4.4颗星，2000多则留言。仅供参考啦哦，因为这个评分有的可能都是请广告商来洗的嘛。好，来吧，还在动画，反正一开始都是在一个酒吧嘛。我之前玩奇迹玩比较久的是那个李连杰代理的，好像是 G 妹游戏吧 ，G 妹另外一款奇迹，那一款叫做奇迹 MU 跨时代，哦，它有好几款，什么最强者跨时代，这款是正宗续作，那一款跨时代还算不错玩吧，就放置挂机这样，然后一开始也是在这个酒馆里面跟这老板娘说话，
只是那一款是比较偏二，也是2.5D 啊。这款算3D， 刚视野也可以调整嘛。然后那一款一出去之后，就是李连杰的那个在外面招呼我们，你终于穿着一个帅气的盔甲。我还是第一次见。我记得那时候广告打超凶，李连杰帮他拍好多广告。G 妹游戏不愧是 G 妹游戏啊，资金够雄厚，广告狂打。他们最近 G 妹有一款那个三国游戏，你睡着的样子，什么三国荣光也是啊，广告狂打。已经临近黄昏，别错过了报道的时间。对于我们这些玩游戏人来说，就在附近。不过，如果你是单纯的玩家，可能玩 G 妹游戏，你可能曾经被他伤害过。你们这些新兵也要小心些，因为他游戏说说就说，然后也是蛮花钱的。我们这边还是用走的，出来就用跑的。好，你现在可以调 3D 嘛，就经典视角就 2.5D 啦， 3D 的话就全 3D 嘛，看你想要哪一种。好，这款刚刚游戏档案到 1G 多吧，然后还要再下进来，可能还要再更新一下，还要再下载一下安装更新档。就是你吧，冒险者协会的勇士。好，这一款如果是以 MMO 的画质来说算中上，就是我玩那么多 MMO 嘛，就有中间的、中下的，然后中上的，然后还有上上的比较好的。那这款是中上。好，取个 IT 吧。模拟器有帮我抓到那个热剑，哈姆，不知道有没有人重复啊？好，非法。或是存在，基本上存在的吧，因为哈姆这个名字很普通啊。好，我们把那个热剑给隐藏一下。好，模拟器 OK 啊，我看一下那个讨论区，好像用夜神也可以的样子啊。哦，夜神 7.0.1.1 版，我这个雷电模拟器 4.0 都是要60委员哦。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如果你想要模拟器玩的话，不错的名字。哦，当时两个礼拜前刚开服，我想说要不要玩，想说算了，不想再尝试，累了。手续已经办完了，你可以。我也没有去关注别人的一些频道啦，基本上完全没有。好多弹幕，可以关掉。哎，你看那个刚刚那个盔甲还没有，请务必注意你的言辞，还没有显示出来，虽然它这个是即时显示的。就是他一开始那个没那么精致，你看他突然变细致，就他要处理就对了。抱歉，你是他算是那种实时运算的盔甲，是我失误了，因为这是 3D 嘛，他有在动。而且，胸部蛮大的。很高兴你来到奇迹大陆，希望你能在这里。好，来到奇迹大陆，有一个维拉帝国军官带领我们。维拉，好，铁匠，老是这个铁匠都是。独眼的、啊，又一个，帝国军的那帮家伙。好，到这边就还有语音哦。哎，三娘。目前来说，奇迹应该是这款画质最好了吧？不过手游的部分，最后一套已经被那些那 MMO 玩法嘛，大概就是自动战斗、接任务、打怪。近几年没有，然后加入工会、打盟战、打工程战。奇迹的话，应该有工程战。如果你做得到，你的装备包在我身上。这里还有一件刚刚打造好的铠甲，我看正适合你，快去取吧。好，应该是有纸娃娃系统哦，奇迹都是会有纸娃娃系统的。目前效果嘛，只有一件而已，有没有纸娃娃系统出来了？看你一脸愁容的样子。我们现在是那个紫色这个盔甲，而且奇迹的那个翅膀很酷炫，然后流光金光闪闪的。希望你一切顺利。我也必须动身了，过些时候。好，我们就大概玩20分钟，好不好？现在已经玩10分钟左右了，就给他跑一下。好 ，OK， 这个开放世界，看到蛮远的地方。你看他刚开始进来说他眼睛都还没抓到，眼白啊，真的是。我最不喜欢的就是弹幕。显示了你的名字，亲爱的勇者。至于脸部的表情就比较僵硬一点。处于新人阶段的勇者可以来找我。比较像人偶啊，我比较像人偶一点。
所以我才说他是大概是中上水准。好，这边的话可以开自动吗？还不能开，可恶。好，我们按住吧。救人呐、啊！恶龙要吃人了！救命！好，那些小火龙都疯了。小火龙，又是你小火龙！我才刚招募小火龙而已，成为我的第一个宝可梦的学徒。你帮我把他们都赶走。哦，玩那个宝可梦游戏啊，上一期。真是太不正常了。叫宠物训练师吗？你是宠物冒险者？你的样子应该是刚刚才来到这里的，还是什么什么冒险者啊？忘了。我把大部分的矿石都吃掉了，因为那名字实在是太普通了。快看那里还有。哦，你看他这种界面就有点我在玩韩国游戏的味道，就没有那么换皮，你知道吗？那种免洗手游没那么免洗手游。他这个衣服就是可以自己那个技能配置，然后可以展示一下。你要可以预览一下，怎么脚开那么开啊？好丑啊！不要看，就是这种界面有没有比较偏韩国的？韩国的就比较这样，韩国 MMO 大家都长这样吧？视野部分应该是可以拉远近的，拉远近旋转，然后拉远近没问题，因为这是全 3D。如果你不喜欢这种全 3D， 你就 2.5D 吧。刚刚有说可以改吗？穿的这么华丽，然后在那边挖矿。现在这个装备很尴尬，因为只有上半身有而已。消灭黄金龙，又是黄金龙啊，老是黄金龙。我跑，哦，这是可以自己微操的，因为我是弓箭手，可以打带跑。哦，我是可以微操的，可以当做 ARPG 来玩。只是说那个打击感蛮一般的啦，哦。黄金炎龙，哇，这个帅啊，好帅啊！法案一定是会闪避啊，我们可以闪避啊。看看有没有那个，你看有危险区域，看看有没有那种回避功能啊。这边好像没看到回避功能。什么声音？你可以按住打带跑哦，他这个是可以打带跑的。有的游戏不行，就是你边走还不能边射。这个是 OK 的，可以边走边射。好，还行，这个战斗系统还行啊。哎、欸，自动捡钱一下好不好？捡太慢了啊！好，紫藤弓，来继续吧。刚才那就是黄金炎龙，但是他们这些魔物怎么会突然出现？对了，刚才在这边好，领取经验值，奇迹大陆穿线和平第16集会开启自动战斗，终于16集才会开啊！想说怎么都没自动，自己人。快！如果撤退的话，好，击退牛头怪。米诺陶洛斯是赶走那些发狂的怪物吧。对啊，米诺陶洛斯。好，这边好像有一些有的玩家、啊、跟我一样新手，是不是？一个叫做桑洛的，哎、欸，不要跑，桑洛法师。我开自动。自动了，自动了，自动了，解放双手了。自动之后就是解放双手了。感谢你的帮助，帝国军的朋友。彭卡，我是警卫队的彭卡。他穿的这种龙头盔啊，龙骑士头盔好帅啊！小时候那个龙骑士头盔，他们还在前面。最有印象就是那个紫龙嘛，圣斗士星矢紫龙，然后再就是那个太空战士，有一个龙骑士，太空战士四吧，就是 FF 四。主角是暗骑士嘛，然后他的好朋友是龙骑士。也是那种龙形头盔。难道他们是从土里生出来的吗？好，蛮牛战士打八次。好，这边就已经很无脑了。好，无脑开始无脑挂机打怪，看剧情。竟然是你！哎，他嘴巴好动哦，还 OK 还 OK。感谢你的。这一副就是勇者的脸啊，一副就是主角脸。我们警卫队，我不知道他是不是主角啦，他是警卫队长而已。真高兴再次见到你。没想到竟然是你帮助了我们、欸、你竟然抱着我，你不知道男女授受不亲吗？还在我后面。迪亚特，他怎么在这儿？好，这边可以离开副本、欸、为什么要离开啊？迪亚特，
好，一个红色的龙骑士出现了。帝国军是不是要我拦？这不是你们警卫队能够决定的事情。这一名就是这位吗？不要误会，我们对每一个来到王城的冒险者都会。那就让我瞧瞧吧，那位大人也很。那个活动的话，自己查询一下脸书啊什么的，我会把那个相关资讯贴上了哦。就过年的活动，好不好？想玩的话，就把那个安卓啊、iOS 啊，还有他们脸书啊那些连结放影片下方资讯栏位。线索整理，反正就一个任务吧，就跟着这个主线任务做就可以了。怎么那么多装备啊？而且都同一套，奇怪，怎么没有裤子啊、头盔啊？你看这很奇怪。它这个套装效果是有分开来的，有的是要一套才会改变形象，比较那种次一点的那种明洗手游，明洗 MMO 的话是这样，就是收集一套，它才会改变你的造型，那种就比较次，连那个捏脸系统都没有，每个角色都长一样，那一种就是以前的网页游戏升级版嘛，升级到手游这样，那种都超明洗。好，我们继续还在玩这个帝国试炼，算新手吧，新手副本。反正我们已经开自动了，我现在的职业是新手弓箭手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副本打完吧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界面稍微看一下，可能有些功能都还没开啦，就看一下这个画面的流畅度是 OK 的。你看这个视野可以看到很远，他都把它开出来。我也不知道我现在视野我的画质是什么状况，就我还没看设定啊，因为我都还在跟着任务玩嘛。好，这边有点像单挑的味道，大家围着我看他单跟他单挑。好哦，头盔出来了，好，头盔出来了，这个应该有套装效果吧？果然有吗？没有显示欸，我没有显示套装效果，那个这个目前效果一星啊，没有显示。你看这个都可以升星欸，有点夸张。升星之后效果不知道怎样。这边有一个战士拿着一个斧头，剑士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界面。这个是福利吗？1月27。我今天登录了啦，虽然说1月27，然后这边是23等了，对，我刚刚已经23等了，所以我开自动了嘛。然后这个是可以换线，这个应该是可以 PK 啦。然后我现在24级会开启这个军阶吧，然后背景还在下载，档很大，档很大。哦，你看。初始打到1G 嘛，然后之后就一直在下载，所以我才说它画质是好的，因为比较免洗的 MMO 都几百 MB 而已啊。这边三位应该是商城吧，商城系统。好，我们不管，它可以显示美金的样子，然后美金台币可以去切换。然后暴风纪元是怎样？50级会开。然后这是我的背包。有一些礼包，刚领的。我现在的服装是杂七杂八吗？杂七杂八服装，你要慢慢收集一套，就全身都紫色了吧。你开始打到这个重复的，它这个效果不一样，它是可以去生成卓越，什么卓越、双卓越、什么单卓越、三卓越之类的。这个问号是什么？哦，刚刚那个线索。卡了一下下，角色技能合成翅膀还没开嘛？精灵坐骑，精灵是不是伙伴还是加成啊？有的会加你的攻击力，或是加你那个金币的收成或经验值的那个趴数。战盟时装都没开，设置，画面的话，现在是中画质而已哦，哇，还中画质而已耶，哦，我可以改高画质，然后可以自定义，
我们用高画质，有好一点吗？可能要重开也不一定。我是觉得它画质蛮还不错，还可以的。然后这边应该会有拍照功能，我通常会有拍照功能，这种游戏通常会有拍照功能。然后它没有眼睛看着我，有的拍照功能，你这样动的时候，你的那个它的头啊，还有眼神会盯着你看，盯着这个画面看，盯着我们这个画面看。那看不到，好保守，好保守，穿着安全裤，哦，安全裤，而且还是绿色的。这个不 OK， 不 OK 哈，不 OK， 没办法，审查太严格了。大陆游戏的话，审查太严格了。基本上这种应该都是大陆游戏吧？哦，应该是大陆游戏。还有动作。休闲座，休闲座看不到啊，还原动作，好，太保守了齁，我们看不到那个小裤裤，然后衣服也包得紧紧的啦，包得紧紧的。好，那我就先玩到这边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我觉得还 OK 啦，还 OK， 一个 MMO， 画质就还 OK。然后是奇迹 MU 嘛，大 IP 啊。那就先这样咯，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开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